哦，好就够跳，了。好的，好的。啊，跳上进去。2、1，Go！阵亡了，这个看好了，阵亡了。乘客没有限制单连发哈，没有限制单连发嘛？好像有。全部单发。外面也单发啊。都打单发，那我就不应该买机枪的，知道吗？好。一直到第2空间有没有？左边就是你刚刚被打掉。哦，原来。看。我看到。来干嘛？来干嘛的？胎毛，胎毛。他没有录到好。你有无线电吗？已经在录了是不是？你有带无线电吗？没有，没有带。你已经在录了是吧？已经开机了是不是？是不是？录到他跑回去了。那我要当个人体咖米这样，帮你们扫一下，这样大家都有路径嘛。陈哥，你枪哎！陈哥，你刚刚画面被拍起来，我就把你放上去。跟着跑掉。走走走走走走走。
小伟，小伟来，站旁边。你看有没有看到人？不要这样站，不要进去。看一下有没有敌人。整个那个可以，你可以带他没关系。陈哥阵亡没？陈哥阵亡是不是？对啊，那这边不能过了。我刚犹豫啊。小伟先下去吧，跟着那个队友走就好。没中哦。啊，中了！注意一下啊！有一样。Hello，Hello，来注意一下。注意一下啊！等一下开枪的时候抓一下距离啊。你如果说你拿大枪，人家拿小枪，距离太近就不要开枪，自己很重，好不好？那他们刚刚打的方法，小枪的话就直接开枪，不要用。好，你们看到，如果说你手上马上是手上是手枪的话，那就直接开没关系。好，但是还是抓一下距离，不要打头部，重点不要打头部，打背心、打手背、打脚都可以。啊，肉头那刚好。反正注意安全，这是一个交流活动，并不是要打输赢。啊。好，听我说明一下，大家不伤和气，高兴就好啊。外边底线靠马路那个住家那边，我们枪口方向小心一点，不要射出去。有注意到他们在外面可以跑，尽量不开枪。有注意到他们窗口打吗？他们去的。不，这边慢慢尽量往下打。我们自己训练自己，气装你就要看一下，好不好？我会跟他讲，气装像狩猎他们都气装不打，包的气装都不打，有一点，好不好？那这样没问题啊。好，那他有听哨音。